来收官比赛的李书豪，好球，追一个三分，还是要做一个透过主动透过 IRS 来看一下林书豪这一球到底是两分还是三分？哦，哦，这个角度有点难以判断。对，这个角度来看一下，哇，应该有点踩到线了哈。哦，他的右脚另外一个角度看起来是有点踩线，但这个角度又看得不是很清楚。对，不过今天国王队反而跟前几站的对手不太一样，他并没有做因为 pick and roll 之后让张梦云做包夹。